在滔滔的一场河中，你是一朵浪花，在绵绵的山脉里，你是想写在蓝天草原，你燃烧自己，温暖大地，任自己成为灰烬，让一缕缕火焰翩翩起舞，那就是你最后的倾诉，此次匈奴对我朝大举进犯，匈奴打下了武威、上郡，掠走许多院马，雁门一地2000多名兵士也全部战死了。喂，那太子呢？啊，陛下，公孙贺在太子书房里给太子讲授军事。这书房里学什么军事？叫他来，叫他来，来听听边境上的实战。奴才这就去。刘武又费心了，这虽然只是一只小小鸟，这说明啊，你还在惦着身在宫中的老母亲呢。母后，儿臣在梁国确实是无一日不惦记着您呐。这鸟是我差人从南越国给您弄来的。儿子，啊，母后，让娘摸摸你。这几年很少进京呢，娘想你哦。武儿啊，母后，你这次回来怎么瘦了这么许多呀？母后，儿臣给母亲大人请安。儿臣虽然两鬓斑白，但这心里头一直记挂的始终是母亲大人，所以儿臣这次回来想请皇上恩准，能让儿臣在京城多待些日子，我想多陪陪您呢。好啊，好啊，我派人跟皇上说说吧。最近呢，要到北营去看看，要弄明白军队是怎么回事儿。啊，儿臣遵旨。不过儿臣想带一名将军同去，向他请教一下治军之道。谁呀？啊，条侯周亚夫。
臣叩见陛下及皇后。这么晚了，什么事儿？梁王内侍韩安国有事托下臣奏请陛下。嗯？这梁王要跟朕说话，还得兜一个圈子。由你来说。嗯？韩大人说，梁王希望陛下准许他在长安多住几天，以便对太后奉安尽孝。干什么？尽孝还要留在宫里？留在宫里干什么？韩大人还说，梁王自觉健康日差，气短神衰，诸病缠身，怕自己没有太多时候了。陛下，不行，朕才体力不济呢，他体力不济。行啊，他既然要兜一个圈儿来跟朕说话，那么朕也兜一个圈儿，由你去递话，跟他说，曹靖仪式完了以后，立即回梁国。还有，朕的那5000铁骑、5000重装战车，也没有必要待在梁国了，调回京城，重归北营。就这样。陛下，可是臣领旨。等等，陛下，你刚才可是什么？陛下，臣忘了问，刚才内府来人问，照老规矩应该安排陛下与梁王一同狩猎，陛下是否还去？照去。宣旨，行程不变。就这样。娘娘，陛下，您千万别生气。别烦了。您看，梁王还要让田芬来带他奏事，证明他已不像以前那么骄狂了，这是好事啊。你不懂啊，脚劲儿。朕为什么每天咬着牙喝这个药啊？就是不想死在他的前头，看谁耗得过谁。皇上还是这么矫健，骑射技艺仍是过人绝远呐。父皇已经有一年多不狩猎了，是见小叔叔来了，今天高兴才出来。哦，小叔叔的坐骑如此俊健，是北口来的匈奴马啊？太子竟有这样的眼力，
是啊，这匹马曾陪我平定七国之乱，是北国来的雄风神骏的，一只万金买来的，一毛不拔。这是当年吴王刘濞专送的，他万万没有想到，我就是驾着此马与他逐鹿中原的。李广将军告诉我，说汉军之所以和匈奴兵作战不能居上风，就是因为马种不良的问题。太子是对打仗感兴趣，还是对骏马感兴趣啊？我听匈奴来使讲过这样一句话，他说男人有两大幸福，一是在马背上，二是在女人的胸脯上，骏马美女哪个男人不爱啊？太子说的对啊，匈奴的军事优势主要在于骑兵的机动性上，马的种性很重要啊。匈奴人与战马形影不离，出生于同一草原，在同样的土地和气候中成长，经受同样的锻炼，正所谓人和马浑然天成啊。我汉朝要想对匈奴的军事优势有所压制，必须解决改良马种、军马的来源和骑兵的训练这些问题。那这是一个大问题，一个战略性的问题。皇上，哎，皇上，哎，您今天没出手啊？啊，臣弟的身体，哎呀，实在不行啊。打什么？陛下射得好啊！末将奏请保护太子殿下纵马骑射。哎，哎，那边还有漏子，来来来，去吧去吧。父皇，我想换件叔叔的坐骑。不闹啊！不不，陛下，臣弟体力不支，已经一年多不曾狩猎了。来，这匹马就送给太子骑吧。嗯、啊，要小心呐，这马可认生。这，骑好了。这，太子果然长大了。是啊，这这这
后的爱子，是朕的胞弟，是一代雄风的诸侯王，是平定七国之乱的功臣，是国中文学之士的好朋友。朕对梁王也是有着深情厚爱的，千秋功过留待后人评说吧。娘，先这样吧。传旨，追谥梁王刘武为孝王，梁国一分为五，立长子刘满为梁王，次子刘明为济川王，三子刘鹏黎为济东王，四子刘定为山阴王，五子刘不识为济阴王。梁王的五个女儿，赐以汤沐邑。臣在。梁王这一死，太后很为悲伤。你是窦家的人，你过去劝劝太后，啊，让他老人家一定要节哀保重，不要伤了身体呀。慈母爱子之心是可以理解的。哎，来来来，坐坐坐。谢陛下。梁王去了，现在最重要的还不是太后的情绪，梁王死后最重要的是朝廷内形成的局面。如果陛下不警觉，这才是真正有伤大体啊。陛下，哎，你最近在家干什么呢？嗯，在家读书。读书读书，读什么书呢？读孔子的书。陛下，臣告辞了。嗯，去吧，朕也累了。父皇，您先把药喝了吧。父皇，刚刚魏齐侯说的朝廷内部格局的不顺，这个指什么呀？这是权谋之术，你现在不必深究。你抓紧时间多读圣贤书吧。诺。孔夫子说，一个人要博学、审问、慎思、明辨，然后力行。审问、博学、
博学，审问，慎思，明辨，明辨，力行。父皇，看一个人要听其言，观其行啊。请问父皇，魏齐侯这个人他怎么样？这个事儿啊，真不能告诉你，你自己看吧。喝药，喝药。给寡人穿上。快快快，胸甲，快给寡人把胸甲拿来。哎，快快拿剑，快把剑拿来。哎呀，不是那把，是高祖使过的那把。哦，让太子久等了。将军为何不穿戎装？哈，老夫不带兵了，自然就着布衣。这次回兵营如耕牛下地，那就更不用太讲究了。啊，太子殿下，请。将军先请。请。
太子殿下之意。诸位将军们，辛苦了。太子请。大将军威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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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周将军，您先请。好。小豆子，啊，你现在升做副将了啊！哟，这不是大愣眼吗？啊，你现在是不是也升官了？还像模像样的？回太尉，下官现任卫司马，掌管宿卫。我现在不是太尉了啊！还记得在夏邑那晚上闹营，是你掀了我的帐篷，是不是？太尉，那天您没睡啊？告诉你，别叫我太尉了啊！我现在不是太尉了，谁再叫我生气？哼，睡觉，统帅三军呐，那么大的责任，就算睡着了也得一眼闭一眼睁啊！哦，你们都是打小跟着我的，有什么作战经验都跟太子说说啊。说说吧，说说说说看。皇上这次让我来，主要是让我熟悉一下军中的建制编程、武器装备，以及一些训练情况。末将是不是先给太子殿下介绍一下在座的诸位将领？算了，你要都介绍的话，太子也未必记得住。太子，你要了解军营的情况，先去看看兵。军者，一人为独，二人约比。三人约参，比参约伍，五人为列，比参不能成列，所以军法必须从五开始。各位，大家不要坐而论道啊，应该带着太子去看看那些歌手、棘手、毛手，还有石手什么的，在这儿干嘛呢？瞎当功夫也没什么收获嘛。啊，啊，太子，我们去兵营看看吧。好。那么还要请条侯多多的指教，那就去吧。好，老夫领路。太子殿下请看，这就是汉军中最基本的编程。哎呀，不要这么干巴巴的，要讲原理。为什么五个人成列啊？人的手为什么长着五个手指头？五就是天告诉人的一个通理，打人的时候是五个手指头攥成拳头才能打出去，抓东西的时候是五个手指头分开才能抓得住。啊，你来，来，哎，哎。大将军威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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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如果是五个人，那我肯定就举不起来。来，你们五个抱成团。诺。那我是肯定举不起来了。所谓敌万人的兵法，不是让各自去成匹夫之勇，而是把手指头攥成有劲的拳头，用拳头去打，用掌去劈，用手去抓，明白了吧，太子殿下？好，来，请。儿臣以为，越是大军事家，
越是能把深奥的军礼说得浅显易懂。还有，他对士卒的鼓动能力，军士们对他的爱戴。可是，他对军士们真的是很粗鲁啊。将军，皇上宫中赐宴，将军着装应正式一些为好。哪有那么多讲究啊，老夫现在是无官一身轻，穿这些干什么？边关多有战事，皇上忽然赐宴将军，也许有国难思良将之意啊。哼，老夫带了一辈子的兵，别的不好说，这行兵打仗嘛，别人是摆弄不了的，更何况那些士卒就爱听老夫的，你有什么办法？所以皇上想不用也得用啊。快点走吧，怕有些迟了。哎，就不急，贵客必后至，让玉夫啊稳稳当当驾车。哎，臣周亚夫拜见皇上。亚夫这身打扮，朕倒不习惯了。陛下，臣赋闲在家，早已习惯于布衣便袍。是啊，威武不在衣冠。哎，你们听说北营的事儿了？亚夫布衣便袍入大营，军中一片呼喊声，威风依旧。请入座吧。谢陛下。李广，城部十二将，在雁门关小试锋芒，颇多斩获，朕高兴。设此便宴以示喜庆，大家随意吧。餐具呢？我的餐具呢？我的餐具。周亚夫，
你冯氏总是这么大呼小叫的，这是你家里啊？他们欺负臣，不给我餐具呀、啊！这怨不了他们。本来是给你设下，但你姗姗不来，还以为你不来了呢。是朕让他们撤下的。怎么？是朕在欺负你吗？说呀，是不是朕在欺负你？陛下，臣刚才一时失态，请陛下宽赦。你不是一天两天的了？你是一天两天吗？你的气焰比天高，这个地方容不下你，你走吧。您看陵墓之图有无修改？想我一生戎马孔总，打了一辈子的仗啊，生未尽兴，死一定要尽情。陪葬的甲盾一件也不能少，免得到了阴间也无所事事。孩儿已向营造将作少府处订了500具甲盾，近期就可搬到墓地上去。这我就放心了。今年中原大旱，谷物欠缺，你到上谕，严禁关内各地再以粟米喂马。臣着人拟诏。还有什么事儿啊？今臣接长安府呈报书，说是有数百名故宫聚集府衙告官，告周亚夫之子拒赴修造宫前，即谋反事。周亚夫之子谋反啊？周亚夫私自向将作少府购买兵器甲盾，这属实吗？啊，属实。卑臣已派人问过将作少府，说确有此事。他买兵甲，他要干什么？说是为将来调侯陪葬用的。陪葬也是位置。去问，派人去问，他要干什么？范行山，当面问，干什么？他要干什么？他要干什么？